这个地方是重庆市城口镇的蓝天乡，这个四周全是大巴山。我所站的位置叫三河村。今天中午我要翻过大巴山，到陕西省的兰高县涛河镇。这个山顶上有一个锅底荡草甸，特别漂亮。现在出发。这个地方海拔是1600米。上边还有一些零散的住户。等到上锅底荡之后，草甸上还有一些牛羊。翻过锅底荡就到了陕西省了。这个地方是陕西与重庆的交界之处。这个是一条小路，但是是水泥路，特别窄。两边的话种的都是一些玉米。刚才我是从城口县坐大巴车到了蓝天乡。再从蓝天乡的话，坐了一个摩托车到这个山脚下，30多分钟才能到，特别偏远。待会的如果翻过草甸的话，下去之后那边也没有车，特别偏僻。大山深处有人家，过去问一下路。后房子，大门紧锁，没有人，收拾的挺干净的，自己找路吧。边上有一条溪流，刚才那个小瀑布挺漂亮的。就沿着这边上山吧，因为上次我从兰高县那边走错路了，所以没找到。这次的话，专门跑到重庆，走一个小穿越吧。这个草甸还远着吧？世外桃源的地方，这边还有住户。再往前走的话就没了。看这清澈的溪水，多漂亮！这是这边的最后一户了，这个地方海拔是1700多米，现在就开始上山了。昨天这边刚下完雨，箭竹林，这边的路太多了，我就跟着溪流走吧。沿着西边的一条小路一直上山。这个大巴山里面树木比较茂密吧，这边还有一条小溪。这个上面还有浮桥。这边的人偶尔也会去陕西那边兰高县。下完雨之后路不好走，慢慢走吧。五味子。刚好有溪水，洗一下就能吃，方便。这个水太凉了。酸甜的，有点麻，特别泥泞，我走的特别慢，走不快感觉。这个路的话，这边人有维护，像这种石头的话，他们会铺一个薄一点的石板。虽然这边的话只住了几户人家，山上有他们的牛。他们把牛赶上去之后就不管了。下边掉了好多板栗。今天来的有点晚，到这边的话已经10点了，然后找车上来11点。这会儿的话已经12点20了。看天黑应该能到陕西那边，没啥问题吧？从这边的话就绕过去了。其实我真不知道这个路对不对，反正我是跟着这个路走的，反正还有好多岔路，就是那种。应该没啥问题吧？我是咋判断我走的没错的？因为这个地方的话有牛蹄印，他们要到山上去放牛的话要走这个。要往上走的感觉这个路的话还有点宽，下边太潮湿了，主要晒不上太阳。马上到山顶了，这边都2200米海拔了。这个地方是有熊的，要注意安全。白天没啥事。刚才站在下面看那个垭口不远了，怎么越走越远？中午是最热的时候，到山顶上。一览众山小，这个就是锅底荡草甸了。看一下山下，那边就是
城口县重庆市，我是从这个路上来的。从哪边走呀？懵了，牛都找不见。这个上边有一个水塘，先找那个水塘吧，然后从水塘的中间穿过去，一直走有个垭口，然后下去。我在山下是那么问的。听下海拔2400多米的高山草甸上的风，不能上那个山梁。他给我说，等于说要沿着下面这条路沟里面走，全靠猜。我先上那个山梁看一下情况，然后再考虑从哪里走。先上那个上面瞅一眼，然后在最高点看一下周边的环境，再去判断从哪里走。这个草甸特别大，这个草甸应该和陕西那边兰高县的神河草甸，还有平利县那个正阳草甸是连在一起的。它整个草甸面积大概在几十万亩，特别的庞大，一眼望不到头。牛在那边，我好像看见了，牛一直在最远的那个地方。牛一般是围着水转的，待会儿的话应该是往那边走。这个地方为什么会叫锅底荡？看一下这个地形，这个荡字是兰高县的一个方言字，它是一个下面一个口字吧，就和口字一样，中间有一个水字。在这个山顶的凹陷的地方有一滩水，这就是锅底荡的来历，特别像锅底。一滩水在前面，牛也在前面。先站在这个垭口看一下。这是一望无际的草甸，不往这边走了，好凉快。这个锅底荡草甸的话，归陕西兰高县管辖，但是山上的牛又是重庆市城口人放的，因为这边呢上来比较方便，咱们那边太远了。原来兰高县还想开发这个地方，推了一条路，现在都废弃了，没路了，太远了，太偏僻了，主要是。那是我刚才上来的路，从那边翻过山梁到锅底荡。跟着牛走的路走。上来之后不要上山梁，我在山下问得很清楚吧，怎么走，但是你不可能准确的去判断说从哪个垭口下去是陕西，这有点难。先往前走，方向是没错的，应该，因为山上的路太多了，这个草甸有点大。这个山上是没人的，前面这些牛等到天冷的话才会下山，他们一直在山上待着。应该是最远处那个垭口，就是牛吃草的那个地方，那边是垭口。上面的路太多，这都是牛自己踩出来的。前面就是水塘了。牛还远着，最少还得走一段路。这是山顶上非常珍贵的水源，四面八方的雨水都会流向这个地方。这么好的环境竟然没有人。水的话特别清澈，在这个山顶上。一直往下的话还得几个小时，如果找不见的话就原路返回了。我想着应该能找见，那边也有垭口，到处是垭口。看这天上多美，前边又是牛群了，几十只牛。
多不多？这边全是乌鸦，飞起来了，看我来了。我一来的话都来了。好多牛。是不是从这边的垭口下？我想休息一下都不行，走哪追哪，从哪个垭口下？想一下，想一下。儿们，你别来了，我都怕你了，我都。让我再找一找，站在这个山梁上。我不想原路返回的话，又得下去，然后坐摩托车到乡上。乡上的话，今天也没车了，明天再到城口，再到万源，再回陕西。要么从城口的话，直接坐到西安的大巴车也成。我不想原路返回，我再找一下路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来到了陕西与重庆的交界之处，大巴山窝底荡草甸，风景挺好的这个地方。现在的话，我得找路了，找路。咱们下个视频见了，拜拜，各位。